大家平安，欢迎继续跟我们一同来阅读圣经。我们今天来到诗篇第五十篇，在我使用的和合本修订本这篇的诗篇有这个版本的圣经给它放了一个的标题，叫做真实的敬拜。今天的灵修就尝试按着这个标题给我们的提示来去看这一篇的诗篇。这篇的诗篇算是稍微长一点的诗篇，大概有23节。如果我们以真实的敬拜这一个的标题来去默想或者来去做灵修的时候呢，我们就会主要从两个角度来看诗篇里面所提到的两种的现象。这篇的诗篇我们看到上帝其实严格的责备或者要发出他审判的语言，告诉他的子民要他们调整他们敬拜的态度。第一个要调整的敬拜态度是什么呢？就是我们不能够以虚假的祭物来代替对神的敬拜。这段经文特别出在第五节，那边就说上帝要召集他的圣民，就是那些用祭物与我立约的人到我这里来。然后我们看到在下面的经文，上帝说，我并不是因为你的祭物责备你，第八节，我不从你的家中取公牛，不从你的羊圈内取公山羊，因为这一切其实都是上帝的。弟兄姐妹，我们不能够以虚假的这一个的生命来去应酬上帝，我们不能够随随便便的忽悠上帝。我们以为上帝会喜欢祭物吗？我们以为上帝需要我们来到他面前的敬拜吗？弟兄姐妹，这不是基督的信仰，这甚至不是希伯来的信仰，不是我们所认识的基督教信仰。这可能是希腊神话的信仰，这可能是民间宗教的信仰。在希腊神明里面，他们在天上会彼此的争吵，因为他们会看看地上的人向谁来敬拜。人对某一个神明的敬拜呢，在天上他的尊荣就更大，因此天上的神明也彼此在竞争，要得到更多人来敬拜他。因此我们看到人跟神的关系在希腊神话里面就成为一个互相利用的关系。人需要神明来帮助他，神明需要人来供奉他，来敬拜他，以便他的尊荣可以增加。弟兄姐妹，你看到这其实就是民间信仰嘛，这其实就是希腊神话。但是有多少时候我们在敬拜万军之上帝的时候，我们把这一种的文化潜移默化里面，我们也带进到我们的信仰呢？我们以为我们向神祷告多一点，上帝就会喜欢多一点，我们能够增添他些什么，然后他就回应我们些什么。我们以为我们奉献，我们服侍多一点，那上帝就会得到荣耀多一点，然后他会回报我们。弟兄姐妹，如果我们带着这样子的心呢，这就是这段诗篇所要责备的。其实一切都是上帝的，山羊各方面都是上帝的。经文提到说林中的百兽，第十节，千山的牲畜，山中的飞鸟，田野的走兽，都属于神，包括你跟我，我们都属于上帝。弟兄姐妹，不要以虚假的外在表现来当作应酬上帝，这是不行的。我们要带着一颗真正以主为我们的主的心态，我们要带着一颗来到神的面前服侍他敬拜他的这样子的心，以上帝为我们的神，带领我们走在服侍他的这个的恩典跟道路里头。上帝是拥有一切的神，我们今天能够侍奉他，那是恩典，那是上帝所赐下各种的福气。等一下在结尾的时候我们再来回头看看这一点。但是这篇的诗篇第一样要去责备的，或者上帝要审判他子民的，就是这种虚假以祭物代替敬拜，以祭物代替虔诚的内心的一种的状态。其实不单单在诗篇，我们读旧约很多的经文，先知书里面的经文也提到如此的事情。
这并不是说弟兄姐妹，这并不是说我们不应该奉献，我们就不需要奉献，不是，而是我们要弄清楚到底为何奉献。我们等一下再回头再看一看那个结论。好，那第二个在诗篇五十篇里面谈到上帝责备的是什么呢？是一种纯粹口中的服侍，或者英文我们讲说 lip service。 哪里看到呢？在第十六节，上帝要对恶人，注意啊，是恶人说，你怎敢传讲我的律例，口中提到我的约呢？什么意思呢？如果第一个的是指向一般的会众，上帝的圣名以祭物来立约，然后就把所有的焦点放在祭物身上，那第二组的人，上帝诗篇这边的诗篇大概所要提醒的是那些有机会借着宣讲律法，或者宣讲上帝的道啊，宣讲这一个圣经，当然那时候是旧约圣经，在圣殿里面扮演这些角色的这些，可能是祭司，可能是利未人。因为上帝却说他们是恶人，他们虽然有机会宣讲神的律法律例，他们会提到上帝的约，但是他们却是恶人。为什么说他们是恶人呢？他们心中没有神，他们喜欢用律例，用律法，用神的话语来去管制别人，但是第十一节说他们本身不愿意被管教，他们其实把神的话语抛在脑后。神的话语只是用来责备别人，神的话语只是用来对付别人，神的话语成为他们谋生的工具，神的话语成为他们的这一个攻击别人的武器，但是他们自己却不愿意受管教，把一切都抛在脑后。弟兄姐妹，当我读到这样子的经文的时候，其实对我自己本身也是一个极大的提醒，因为我本身就在这个行列当中。今天我怎么样看待圣经？我们怎么样看待圣经？对一个传道人来讲，圣经是不是我们糊口的一个工具？早次嘛，对吗？这是我们每个礼拜讲到早次的工具。如果把神的话语看成是早次的工具，那个审判将是非常可怕的。如果我们把神的话语只当成是工作，那是非常可惜的。如果我们把神的话语当成是教导会友，或者责备人，建立自己的威望，建立自己的小王国，甚至建立自己的名声，却不是真正想要培育门徒，不是想要牧养上帝的子民，上帝会审判像你跟我这样子的传道人。弟兄姐妹，神的道是极其宝贵的，我们在那个岗位里面，特别是传道人，我们在那个岗位当中有机会阅读宣讲研读，我们的确要扮演好那个的角色。这让我想起马丁路德，这个宗教改革的改教者，他本身是一个牧师，是一个教神学的人，他比当时候其他人都有机会来阅读圣经。对不起，当时候的人没有太多的这一个，很多是文盲，但是路德他有机会阅读圣经，而且他自己在阅读圣经教导圣经的时候，他慢慢发现圣经当中的真理是跟当时候教会传统，特别是教王，天主教教王所发布的一些的命令是相抵触的时候，我们看到他要回到圣经里面，他愿意站在敬畏上帝的立场，准确的宣讲上帝的道，并且用上帝的话语来抵挡当时候势力极其强大的教廷。我们要知道，当时候的路德是在对抗他的老板，从这个角度来讲，弟兄姐妹，这是不容易做的事情，但是我们看到路德就是忠于上帝的话语。今天我们有没有在神的面前忠于他的话语呢？诗篇责备两种人，第一种是以祭物来代替敬拜，第二种人沉醉在教导上帝的律例典章，但是却自己不愿意被管教，这些都是虚情假意。
诗篇五十篇提到一个的方向，真正的敬拜应该是怎么样？他说到要以感恩的心来回应神。在第十四节那边提到说，你们要以感谢为祭献给上帝，又要向至高者还你的愿。在患难之日求告我，我必搭救你，你要荣耀我，感恩。然后来到第23节最后一节也再提一次，所以凡以感谢献祭的，就是要荣耀我。那按正路而行的，必得到上帝的救恩。弟兄姐妹，我们看到作诗的人提给我们一个的方向，以感恩的心来回应神。献祭的背后是感恩，宣讲神的道，那个背后，我们这侍奉上帝的人，作为传道人，作为牧者的，我们是带着一颗感恩的心，因为神拯救了我们，我们看到那一个崇高的呼召，那个崇高的使命，我们就走上这条的道路来服侍神，以感恩的心献祭，以感恩的心宣讲牧养。我们同心祷告，天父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真在你面前用真实的心来敬拜你，用感恩的心来回应你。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